我与明堂从来都是共执一词，养山如石，如今亦然。我输了。当日青州对弈，不是心中有了牵挂才输给了你，如今不一样了。我倒想看看，你还有什么办法能赢我。 崔公子可听过“事不可挡”？当心，再走错一步，你就满盘皆输了。那子瑜公子可听过“置之死地而后生”？啊，白子又活了。 真是精妙啊！你只知道开疆拓土，殊不知腹地有缺，与我一样都没有退路可言。哎，走吧，孩子输定了。 如此，便又绝境逢生。好棋，观棋不语。两个人打一个，可不是君子所为。这本就是茶肆设下的规矩，谁争彩头都可以。我与明堂从来都是共执一词，养山如石，如今亦然。你姑且能解一合。 可解不了，此谱前缘就已经定下的棋势，注定步步呈险，断无生路。前缘，你输了，到此为止吧。青州一别，子瑜公子的棋风都变了。境遇不同，身份变了，棋风自然不同。 那刚才落子的这位，现在又是何身份呢？我的事已与你无关，我输了。 我们一会儿，舅舅还在等我呢。剩下的路，绵堂自己走吧。陛下，春猎那几日，看得紧一点。是。